Hello，欢迎来到现代海客。我们今天又是我们的慢活日常哈。那大家可以看到，我现在摆出了一个汤、一个饼，然后还有一个 kimchi 哈。那这就是一道 set 啊。那我们今天没有时间教大家怎么来弄这道菜了哈。那可是很简单的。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在留言处告诉我们，然后我可以拍个短评，让大家知道怎么做哈。那今天主要的目的是要带大家去看一个地方叫 Terranova Nature Park。那它是一个算是在列治文地区一个很自然生态的保护区哈。那有很多的环境都保持着自然的样子哈。然后有很多的候鸟啊，还有这个动植物啦哈，都在这边长得非常好。那它重点是它有一个叫做 Nature School 的 garden 在这里啊。那可以看到这四周围的环境都非常的保持的非常大自然啊。那可以看到，你有没有看到这个远处有一只老鹰停在这个树梢上啊？这是我箭头指的地方啊。你可能看不太清楚，我把镜头放大一点，再让你看清楚。有没有看到那个树梢的地方？有看到一只老鹰有没有？ OK， 它张开了翅膀，就是这里。你可能会听到很多这个飞机声哈，很大声啊，因为这附近就是离飞机场很近，而且它还有一个水上飞机场，不只是客机的飞机场，还有水上飞机场，所以常常有飞机飞过去，非常非常大声。现在我们到了这个 Sharing Farm， 也就是所谓的共享农场啊。那你可以看到有很多的花朵，也种了很多的蔬菜。那这些东西都是有一些志工volunteer 他们会来帮忙种。那么这些种出来的东西呢，会提供给我们的 food bank， 或者是 community garden， 或者是所谓的demonstration garden 来用那个叶子白白的。在这个生态保护区里面，其实有非常多的步道，像个网路一样。那你可以沿着步道就慢慢的走，慢慢的逛，非常的悠闲而且也不会热，因为其实它旁边有水塘嘛其实能够帮你散热的。Hello， 这里是 Terranova， 很漂亮啊，一个还不错的步道。那其实这个 Terranova Rural Park 呢，它的占地大概有63英亩这么大了所以你可以逛一整天的然后也可以在这边野餐、郊游其实是蛮适合亲子来这边玩个半天或者甚至一天的那你可以看到它还有一个叫做 Adventure Playground 你现在看到它有很多很多的这个冒险鼓励小孩子冒险的这些设备那你可以好像在那个以前我们救国团活动一样可以在这边玩那旁边还有很多的野餐桌然后可以真的是全家在这边共度一天，非常悠闲快乐那我们走到这个河堤旁边你可以看到远山非常的漂亮那么这事实上是一条河道，会通向海口的一个地方那你可以看到这个整个海边非常漂亮，你可以看到水上飞机刚又飞过去了，所以这是看水上飞机或者是甚至看客机起飞的一个很好的地方因为它离这个温哥华国际机场也非常的近你可以看客机起飞了好吧，那我们就坐下来休息一下，在这里安安静静的观赏一下这个飞机的起飞吧。
刚过一天，是不是又很悠闲？请大家不要忘了帮我们按赞、分享、留言、订阅，还有开启小铃铛哦。好，我们下次影片再见喽，拜拜。